路上转弯撞上红色法拉利，千万超跑车祸天价赔偿，动辄五六百万，民众根本负担不起。一台超跑动辄1000多万，假如他的肇事责任是90%，我肇事责任只有10%，结果你有1000多万，那我要赔偿你10%乘1000多万，我要赔100多万呢。资深金融圈人士张晋元18号就在脸书发起联署，呼吁立院制定超跑条款，设立赔偿金额上限，认为有钱开超贵的车不该成为其他人的恐惧。民众看法也有分歧，毕竟我们只是市井小民，也赚不多嘛，那当然是需要有这种条款来保障我们自己啊。是不公平啊，因为钱赚的多是人家有钱人的厉害的地方啊。金管会主委辜立雄表示，民法已经规定赔偿金额有影响到生计可以减轻赔偿，若要定超跑条款恐怕会影响到保险架构和费率，没有这个必要。第三人意外责任险其中有个财务损失的一个保险金额大概是一个20万左右，可是你碰到超跑的话，这个金额都远高于20万，因此我们建议这个被保险人要去保一个超额责任险。以含乘客的超额责任险保额为1000万，重型与轻型机车年缴1600元、1000元不等，而小客车、货车则要3000元。若是以小客车为例，3年无肇事记录，加上第三人责任险，等于年缴4000保费。不幸撞上超跑，最高理赔金额可以达到1020万。类似坦克车一样的轿车，你开着出去的时候，发生第一次发生追撞超跑的时候，就有1000万的额度可以使用。然后后来你的车子修好以后，你再开出去，在这个保险期间内，你还是有第二次、第三次、第四次，都每一次都有1000万的一个额度。但不论是开轿车还是超跑，还是要小心驾驶，以测安全。东森财经新闻，于群和柯玉人采访报道。